为了让武汉的国人同胞回来，我们政府用尽心力，我们一直坚持就是要弱势优先、防疫优先、量力而为，持续不断的沟通，现在渐渐有共识。不过这一切还要等有最后结果的时候，自然会有指挥中心跟国人报告，还是要安全回来到台湾才算。好，或许今晚他们真的能够回家了，而就长期来看。